大家看一下我桌面上这盆大洋花，基本上每天都有花看，都有花开。当然呢，是少不了这种粉，它就是脱脂骨粉，里面含的磷元素特别的多。磷可以助花，比较适合这种勤开花的植物。基本上我每个星期都要给它放一次的，也可以兑水稀释之后呢做浇灌，或者是均匀的撒到盆土表面也可以。不过长得太茂密的话呢，我建议就是做浇灌的方式，就是适当的给它兑水稀释，给它做浇灌就可以了。也可以补充水分，又可以补充磷元素，一举两得。同时呢，给它充足的光照，这样呢每天都有花看的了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这样简简单单的分享我这盆是如何养护出来的。因为有很多花友养的太阳花，虽然它是一种勤开花植物，不过呢开的花朵比较小，而且呢它也是很容易出现一个早早掉落的现象的，这样呢就能够观赏的时间就久，就长久一点了。好了，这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